新竹市第一座综合运动场馆新科国民运动中心在去年八月正式营运，这也代表新竹市在运动人口的蓬勃发展。紧接着在北区的竹光国民运动中心也即将展现在民众眼前。24号上午在市长林智坚和众多议员的动产仪式之后，新竹市的综合运动空间再增一处。请动第一产，摊地平安，动土顺利。市民，多数都有运动的一个好习惯。我们从这个国健署的一个统计资料显示，我们是仅次于台北市，市民运动习惯普及率最高的城市，高达77%，也就是10个人里面就有将近8位都有运动的一个好习惯。那也从我们去年8月新科国民运动中心启用，截至2月为止，总共入这个进去运动的人次超过14万，也就是每一个月大概有2万多人次都到新科国民运动中心里面去运动，所以我想这个新竹市民有很大这样子的一个运动空间的一个需求。那我们非常感谢这个体育署补助了我们2亿的经费。那在议会各位议员女士先生大家共同的支持之下，我们市库编列了3亿的预算，这是一个5亿的工程，那我们非常期盼，在今天动土仪式之后呢，工程能够顺利，然后在2017年的时候，我们再来，届时邀请大家一起来参加我们的开幕典礼。竹光国民运动中心是继新科国民运动中心之后，议员们在多个会期中关注的焦点。24号的动土仪式，1/3以上的议员出席踊跃，可见大家对竹光国民中心的期待。希望伫今啊，竹光国中的这1年级，因要毕业的时阵，会当使用到这个活动中心。市里有点头，我希望这个工程一定要完成，照这个计划。新竹市第二座国民运动中心主体建物以绿建筑概念设计，其中还加入地下停车场的设计，同时也解决了周边住户的停车需求。今天动土的竹光的运动中心，它是一个地下3层、地上4层的一个建筑物，相对于我们之前启用的新科国民运动中心，有2个比较大的差异哦。第一个就是它在地下的部分有设有3层的一个停车场哦，以解决这个我们附近停车的问题哦，还有社区居民共同使用这个空间，解决长期以来在这个运动啊还有停车的问题，是这一次的其中一个特色哦。第二个就是刚才我们的陈建筑师有特别谈到这栋建筑它其实是一个绿建筑哦，就是它是会呼吸，比如说它强调的是整个环保跟空调的一个这个设备哦，所以在这个建筑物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它是属于一个自动性的一个空间的运用哦，这2点其实相对于新科国民运动中心是不同的。竹光国民中心总楼地板面积17,289.9平方公尺，为地下3层、地上4层建物，内含温水泳池、综合球场、羽球场、桌球场、体适能中心。未来启用后，将和新科国民运动中心展现新竹市友善的运动设施与环境。开播新竹万事联采访报道。